医闹的男人拿着刀就冲进了我的办公室，猩红着眼大喊：“该死的医生，赔我的眼睛！”我的妻子却护住了自己的初恋，把我推向了男人。我的手被一刀砍断。我原本是最权威的眼科主刀医生，还有无数人等着让我恢复他们光明。鲜血流满一地的时候，妻子跪着哭，说她对不起我。我冷冷地看着她：“你不是愧疚吗？你不是做什么都行吗？那你也用刀把肌腱割断就行，这样咱俩就扯平了。你的道歉我也收了，怎么样？”我今天出院，我看到了我最不想看到的人，妻子沈之意。她来接我，可我现在这样子，不都是因为她吗？看见我出来，她下意识地往后缩了一下。我知道她在怕什么，她在怕我这只废掉的手。半个月前就在我的办公室，那天下午我刚做完2台手术，累得想就在椅子上睡死过去，门被人一脚踹开，那一脚力道很大，门板撞在墙上，闯进来个男的，40多岁，眼球充血，手里那把水果刀晃得人眼晕。江彻呢？让那个姓江的小杂种滚出来！我那时候脑子还算清醒，站起来想拦他。大哥，这是医院，有话好好说。说个屁！那男的根本听不进去，刀尖指着我鼻尖。江彻给我做的手术，我的眼睛现在全是花的，老子要弄死他！我正想说话，门口有了动静，沈之意领着江彻来了。江彻这小子平时看着挺机灵，这会儿脸白得跟死人一样，缩在沈之意背后，只敢露半个脑袋。怎么回事？那男的一看见江彻，立马就疯了，眼珠子都要瞪出来。江彻，你个庸医，赔老子眼睛！说着就要往江彻身上扑。就在这时候，沈之意动了，他没喊保安，也没往两边躲，他一把拽住江彻的胳膊，把他严严实实挡在自己身后。那一连串动作快得惊人，然后他冲着那个拿刀的疯子喊了一嗓子：“你搞错了，手术不是江医生做的，是副主任，是傅成玉做的。那天江彻有事，换了副主任主刀。”我站在原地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我看着沈之意，他说什么？他说手术是我做的。那天那台手术确实挂的我的名，江彻是个实习生，根本没资格独立主刀，但他求了我好久，说需要上手经验。我心软，答应了。我在旁边全程盯着，手把手教他做完的，除了最后缝合有点瑕疵，手术过程没问题。可现在面对一个拿着刀的疯子，面对生死关头，我的妻子沈之意，她毫不犹豫地把那口黑锅扣到了我头上。那男的愣了一下，然后转过头看我，所有的仇恨瞬间转移。是你！他咬着牙，一步步朝我逼过来。是你把老子搞瞎的！大哥，手术很成功，你这是恢复期反应。我想解释，解释个屁！他根本不听，吼了一声就冲过来。刀子扎下来的时候，我本能的抬手去挡，接着就是钻心的疼，血喷出来，溅了我一脸。我捂着手腕，血顺着指缝往下淌，我疼得浑身发抖，抬头看门口，沈之意还保持着那个护犊子的姿势。他看见了血，看见了我被砍伤，但他只是匆匆扫了我一眼，仅仅一眼，然后他立刻转头去看身后的江彻，上下打量，问他有没有事。我想笑，但是疼得笑不出来。后来保安来了，那疯子被按住了，我被人架着往外抬。路过门口的时候，沈之意好像才想起来我是她丈夫程玉。我闭上眼，我不想看他，我怕我多看一眼就会忍不住把刚吃的午饭吐出来。车门是我用左手拉上的，我不习惯左手，力气用大了，车身晃了一下。沈之意吓了一跳，扭头看我，我没理他，转头看窗外，他发动车子开得很慢。如果是以前，他这时候早就开始念叨科室里的事了，但今天他没说话，车厢里安静得让人窒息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开口：“回家吧。”我没吭声。家？那个房子现在对我来说只是个睡觉的地方。车子拐弯，他下意识伸出右手想挡我一下，我看着那个动作觉得无比讽刺。我是手腕断了，不是脑瘫，也不是半身不遂，坐个车还需要人护着。科室里王主任刚才来电话，他一边看路一边硬找话题，让你安心养着，别操心院里的事，你的位置给你留着。操心？我嗓子哑得厉害，声音听着像砂纸磨过桌面。我现在拿什么操心？拿脚吗？他噎住了，车里又陷入死一样的沉默。过了几分钟，他大概是觉得太尴尬，或者是脑子抽了，他居然说：“江彻今天有台手术，做得挺顺手的，刚才患者家属还送了锦旗。”我猛地转过头，死死盯着他。他从后视镜里看见了我的眼神，后半截话直接卡在喉咙里，脸刷的一下就白了。哦，我收回目光，看着窗外倒退的街景。他出息了，你这个当老师的肯定高兴坏了吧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他急了，声音提高了几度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我直接打断他。你是想告诉我，你拿我这只手换回来的宝贝疙瘩，现在能独当一面了？你也算没白牺牲我这个丈夫，是吧？傅成玉，他声音里带了哭腔。你能不能别这么说话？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我们总要往前看啊。往前看？我冷笑一声。我看什么？
看我的手是怎么废的，还是看你们师徒情深？一路无话，到了地下车库，车刚停稳，他急慌慌地跑下来，想帮我拉副驾驶的门。我没等他，自己用左手推门下去了。他跟在后面，脚步声很乱。进了家门，他弯腰从鞋柜里把我的拖鞋拿出来，摆在我脚边，动作很熟练。我低头看着那双拖鞋，脚没动。以前这活儿都是我干的。以前不管多累，回家第一件事就是给他拿拖鞋，问他累不累，晚上想吃什么。现在轮到他伺候我了，但我只觉得恶心。喝水吗？他问。我没理他，径直走到沙发上坐下。他端了杯水过来，放在茶几上。温水，他倒是记得清楚。我不喝烫的，也不喝凉的。手腕还疼吗？他在我旁边的单人沙发坐下，眼神小心翼翼地往我右手上瞟。我抬起右手，把那一圈白纱布举到他眼前。疼？我看着他，疼算个屁，没知觉了才可怕，你懂吗？他伸手想碰一下我的手腕，手伸到一半又缩回去了。医生说了，只要坚持做复健，还是有希望恢复部分功能的。部分功能？我盯着他的眼睛，声音一点点冷下来。沈之意，你是真不懂还是装傻？什么叫部分功能？是能拿筷子吃饭，还是能勉强写个名字？我要这些功能干什么？我越说声音越大。我是个外科医生，我要的是能拿手术刀的手，是要能做角膜移植的手。现在这玩意儿挂在我胳膊上，就是个摆设，是个废物。我吼了出来。这半个月积压在心里的火，终于找到了出口。他眼圈一下子红透了，眼泪在里头打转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你难受。他低下头，两只手搅在一起，指节发白。你不知道？我看着他这副样子，心里没有一点怜惜，只有厌恶。你根本不知道我有多难受。在我被推进手术室，听医生宣判这只手废了的时候，我恨的不是那个砍我的疯子，是你，沈之意，是你亲手毁了我。我叫他的全名。他抬起头，眼泪汪汪地看着我。我一字一顿地说：离婚吧。客厅里静得吓人，他脸上的表情僵住了。刚拿起来准备喝水的水杯从他手里滑落，啪的一声，玻璃砸在地砖上，碎了一地。你说什么？他声音发抖，像是没听清。我说我们离婚，听明白了吗？我说得很慢，很清楚。为什么？他猛地站起来，凳子在地上划出刺耳的声响。就因为你的手废了？傅成玉，我在你眼里就是这种人吗？我不会因为你不能做医生就嫌弃你，我们可以……跟我的手没关系。我也站起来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是因为你。他愣在那儿。是因为你，沈之意。我指着地上的玻璃渣子。是因为那天在办公室，你脑子里第一个想到的是护着那个姓江的小子。他脸上的血色瞬间退得干干净净。不是的，当时情况太乱了，他嘴唇哆嗦，连句整话都说不出来。情况乱？我往前逼近一步。乱到你可以毫不犹豫地把火引到我身上，乱到你可以当着那个疯子的面指着我说手术是我做的。沈之意，你摸着良心告诉我，在你心里我到底算老几？你胡说什么？他猛地推了我一把。这跟江彻有什么关系？跟任何人都没关系，那是意外，那就是个意外，你懂不懂？我被推得晃了一下，右手腕撞在沙发背上，一阵钻心的闷痛。意外？我笑了，笑得眼泪都快出来了。对，是意外。最意外的是我居然到现在才看清你是个什么东西。我收起笑，死死盯着他的眼睛。这日子我过不下去了，只要看见你，我就会想起那天，想起你是怎么一句话就把我卖了的，我就会想起我这只手是怎么没的，我恶心，真的，沈之意，我看见你就恶心。他站在那儿，浑身发抖，眼泪噼里啪啦往下掉。傅成玉，我没想害你，我只是觉得江彻他还年轻，他不能出事。所以我就能出事？我反问他。我就活该出事，就因为我是傅成玉，我是主任，我抗造，我就活该替你那个宝贝学生挡刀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他只是哭，拼命摇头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离婚协议我会让律师准备好。我不想再看他这副哭哭啼啼的样子，转身往书房走。你放心，家产分得清清楚楚，我不会亏待你，咱们好聚好散。我走进书房，把门关死。门外传来他的哭喊声。傅成玉，我已经尽力在弥补了，你到底还要我怎么样？弥补？我靠在门板上，举起自己的右手，手都断了，你怎么弥补？拿命赔吗？书房没开灯，有些阴冷。我掏出手机，用左手笨拙地翻找号码，翻到李律师的电话，我拨了过去。喂，李律师，是我，傅成玉，麻烦你个事儿，离婚协议拟好了吗？傅先生，这么急吗？不是说……对，急。我说越快越好，只要能离，条件随他开，这婚我离定了。挂了电话，我把手机扔在桌上，手机滑出去，撞到那一堆医书上。以前我最爱在这个书房里看书，研究手术方案，现在看着这些书，只觉得讽刺。我在书房里待了半个多小时，门外渐渐没了动静。我拉开门，客厅里空荡荡的，地上的玻璃碴子还在，没人收拾。沈之意不在客厅，我去厨房倒水，左手拿水壶是真别扭，晃晃悠悠的洒了一桌子，真他妈废物！我盯着那一滩水，真想把杯子砸了，忍了忍，没砸，砸给谁看？我端着杯子坐回沙发上，主卧门开了，沈之意走出来，他眼睛肿得像桃子，
手里拿着扫帚簸箕。他没说话，默默走过来扫地上的玻璃。他蹲在那儿，一片一片地捡，有几片碎得太小，他直接用手去捏。收拾完，他去洗了把脸，坐到我对面。程玉，他嗓子哑得厉害。我们能不能好好谈谈？刚才是我太激动了。我没吭声，低头喝水。离婚，这不是小事。他看着我，眼神里全是祈求。咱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难道就因为一次意外说散就散吗？我放下杯子，磕在茶几上，哒的一声。意外？我看着他，沈之意，到现在了，你还咬死那是意外？那不是意外是什么？他声音又高了8度。那个患者就是个疯子，他拿着刀乱挥，谁知道他会砍谁？他是疯了，但他一开始要砍的是谁？我身子往前倾，死盯着他。是江彻，是你那个宝贝学生。如果不是你多那句嘴，那把刀现在应该插在江彻身上，而不是把我废了。他脸色煞白。我当时没想那么多，我就是不想让他伤害江彻。江彻他还那么年轻，要是出了事，他这一辈子就毁了。所以我的一辈子毁了就没关系，是吧？我猛地站起来，指着自己的鼻子。沈之意，你告诉我，在你心里，我傅成玉的前途和命还比不上一个刚毕业的实习生？不是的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他也站起来，急得直摆手。你和江彻怎么能一样？你是我丈夫啊！丈夫？我笑了，气笑的。你现在想起来我是你丈夫了？当时你把他护在身后，把我推出去的时候，你怎么没想起来我是你丈夫？我没有推你出去。他尖叫。我只是说了实话，手术本来就是签的你的名字。手术是我一个人做的。我逼到他跟前，脸都要贴上去了。是谁哭着求我带他上手术台，让他实操的？而且那个时候，疯子拿着刀。你作为医生，第一反应应该是安抚，是叫保安，而不是指着我说：“嘿，冤有头债有主，砍他别砍这孩子。”沈之意，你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？还是说你根本就是故意的？你胡说！他浑身发抖。我怎么可能故意害你？是不是故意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冷冷地看着他。或者说，保护江彻已经成了你的本能了，本能到可以拿我去换他的命。你简直不可理喻！他气得脸色发青。我对江彻是多照顾了一些，那是因为他是个好苗子，我惜才，这有什么错？惜才？我点了点头。好一个惜才！那我问你，医院里好苗子多了去了，怎么没见你对别人这么上心？上次那个李医生比江彻强100倍，犯个小错被你骂得狗血淋头，怎么到了江彻这儿，论文数据造假你帮他兜着，手术失误你帮他擦屁股，现在连命都要帮他保？沈之意，你这惜才的标准是不是得看脸啊？他张着嘴，半天没憋出一个字，眼神开始乱飘。被我说中了。是因为他长得像那个人吧？我声音不大，但每个字都像钉子一样钉在他脸上。他猛地抬头，眼里全是惊慌。什么人？我不懂你说什么。不懂。我冷笑。江彻那张脸，尤其是那双眼睛，是不是特别像一个人？像你高中时候那个为了救你掉河里淹死的，叫什么来着？林胜，对吧？你闭嘴！沈之意突然尖叫起来，跟疯了一样。不准你提他，你不配提他。我不配。看着他瞬间失态的样子，我心里那点最后的情分彻底凉透了。对，我是不配。我看着他，我一个活人，怎么配跟你心里那个死了10几年的白月光比？你书房那个带锁的铁盒子，我有一次看见了。我看着他惨白的脸，把话全抖落出来。里头全是林胜的照片，还有那个破手表。你喝醉了抱着盒子哭，喊的是他的名字，不是我傅成玉的。他彻底僵在那，像个木头人。从江彻进医院第一天，我就觉得你看他的眼神不对劲，那是看学生的眼神吗？那是看情人的眼神，带着愧疚，带着怀念，恶心死了。我原来以为你只是精神出轨，现在我明白了，你是在养蛊啊！你把江彻当成了林胜的替身，你想弥补当年的遗憾。当年林胜为了救你死了，你愧疚了一辈子，所以这次你一定要护住这张脸，哪怕是用我的命去填。不是的，你胡说八道！他拼命摇头，眼泪鼻涕糊了一脸。傅成玉，你混蛋！你怎么能把我想得这么龌龊？我龌龊？我举起那个缠着纱布的右手，怼到他眼前。事实摆在眼前，这就是证据。在你心里，林胜那个影子的命比我重要1000倍，所以我活该被牺牲，我活该替你的深情买单。他瘫坐在沙发上，双手捂着脸，哭得撕心裂肺。但我心里没有一丝波动，只觉得累。行了，别演了。我看着他这副样子，只觉得厌倦。守着你的影子过吧，这场戏我不陪你演了，我退出。说完，我转身就往门口走。这屋子里的空气我都嫌脏。程玉，他在身后喊我，声音听着挺惨。我没回头，我推开门走了出去。外面的风挺大，吹在脸上生疼，但我觉得前所未有的轻松。手废了，工作没了，老婆也没了，但我终于能呼吸一口新鲜空气了。至于以后，管他呢，反正不会比现在更烂了。离开家后，我没地方去，医院是不能回的，不是不想回，是不敢回。我现在只要闻到消毒水的味道，右手腕就会产生幻痛。我在街边的长椅上坐下，干咽了2颗止痛药。手机震动，沈之意发来的短信：程玉，你去哪儿了？回家吧，我们好好说。我扫了一眼，删了。没过2分钟，又一条。我知道你生气是我不对，但离婚不是儿戏，你冷静一下行不行？冷静？
我现在比任何时候都冷静。我把手机调成静音，屏幕再次亮起，这次是电话。来电显示江彻。看着这2个字，我那刚压下去的火，蹭的一下又窜上来了。那头传来江彻小心翼翼的声音：“傅老师，我是江彻。有事？那个，我听说您和沈老师吵架了。”他声音发虚：“傅老师，都是我的错，真的，千错万错都是我不好。要不是我，也不会出这档子事儿。我心里特别过意不去。”我听着他在那头絮絮叨叨，只想笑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打断他：“我想当面跟您道歉。”他急切地说：“真的，我必须跟您说声对不起。沈老师因为这事儿特别难受，我看着也不落忍。”你在哪儿？我在您家小区门口，我刚从医院出来，想着碰碰运气，在那等着。挂了电话，我拦了辆车往回走。既然要道歉，那就让我看看他的诚意。到了小区门口，江彻果然在那站着，路灯底下，他手里提着个果篮，那副唯唯诺诺的样子，看着确实挺像个犯了错的学生。看见我下车，他赶紧小跑过来。傅老师，他把果篮往我跟前递，这是一点心意，给您补补身子。我不接，也不看那个果篮，就盯着他的脸。不是要道歉吗？道吧。江彻愣了一下，尴尬的把手缩回去。傅老师，对不起。他低下头，声音很轻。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没用，那天我是吓傻了，没能帮上忙，还害了您。我这几天吃不好，睡不好，心里全是愧疚。他说着说着，还真抬手抹了把眼睛。傅老师，您的手还好吗？他抬头看了一眼我吊在胸前的胳膊，眼神里全是那种恰到好处的关切，演技真不错。我往前走了一步，逼近他。江彻，你觉得自己很无辜，很抱歉。他用力点头。是，傅老师，只要您能消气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做什么都行。我也点了点头。行，这话是你说的。江彻有点懵，大概是没想到我会接茬。我抬手指了指自己缠满纱布的右手腕。你看，我这只手废了。我说得很平淡。肌腱断了，神经损了，以后别说拿手术刀，连拿筷子都费劲。傅老师，您别这么悲观，好好复健，肯定能。少废话。我打断他。你不是愧疚吗？你不是做什么都行吗？我死死盯着他的眼睛。那你也用你的右手，在这个位置划一刀，不用太深，把肌腱割断就行。这样咱俩就扯平了。你的道歉我也收了，怎么样？江彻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，他下意识地把右手背到身后，往后退了一步。傅老师，您开玩笑吧？他声音都在抖，脸色煞白。你看我像是在开玩笑吗？我面无表情。你刚才不是说做什么都行吗？怎么这就怂了？你那点愧疚就这么廉价？这是犯法的，傅老师，您别吓我。他结结巴巴，眼神乱飘，想跑。就在这时候，一道人影冲了过来，沈之意。他一把将江彻拽到身后，竖着眉毛瞪着我。傅成玉，你疯了吗？你对江彻说什么呢？什么划一刀？你是不是心理变态了？我看着他这副样子，心里最后那点温度彻底凉透了。我就知道，只要江彻有点风吹草动，他永远是第一个跳出来的。我怎么变态了？我看着他自己说的，为了道歉做什么都行。我给他指条明路，怎么了？你这就是无理取闹。沈之意气得胸口起伏。你自己手废了，就想报复社会，就想让别人也跟你一样残废。江彻做错了什么？那天那是意外，他也是受害者。他是受害者。我笑了，笑得有点喘不上气。20好几的大男人，遇到事躲在女人后面，现在道个歉还要你出来护着。沈之意，你管这叫受害者？你护犊子也得有个限度吧？我不是护着他，我是讲道理。他大声反驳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逼他又有什么用？难道他的手废了，你的手就能好吗？能不能好我不知道。我指着躲在他身后的江彻，但我至少能心里痛快点。江彻，你刚才那股要做牛做马的劲头呢，躲女人后面算什么本事？出来啊！江彻缩了缩脖子，抓着沈之意的衣角。沈老师，我想走，我害怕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沈之意拍了拍他的手背，转头怒视我。傅成玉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以前不是这样的人，你现在的样子真的很难看。难看？我点点头。是挺难看的。老婆为了初恋的替身，把老公当垃圾一样往外扔，确实难看。你胡说什么？沈之意脸涨得通红。行了，我累了。我不想再跟他扯这些没用的。我看向江彻。江医生，你的道歉我收到了，一文不值。以后离我远点，别让我看见你，恶心。说完，我转身就走。身后传来沈之意安抚江彻的声音。没事了，他就是一时想不开，说气话呢。还有江彻那带着哭腔的绿茶语录。沈老师，对不起，我又给您添麻烦了，我是不是不该来？我加快脚步冲进单元楼。这世界真他妈荒诞。回到家，我直接进了书房，反锁房门。我掏出手机，拨通了李律师的电话。李律师，我声音哑得厉害。离婚协议弄好了吗？傅先生，初稿刚出来，正准备发您邮箱。不用发了，我说直接打印出来，明天一早送到我家，让他签字。这么急，不需要再……不需要。我说越快越好，这婚必须离。我在书房的沙发上对付了一宿，
天亮的时候，我听见外面有动静，沈之意起来了。他在客厅里走来走去，脚步很轻，但我听得清清楚楚。过了一会儿，书房门被敲响了，程昱，他的声音隔着门板传进来，带着试探。你醒了吗？出来吃点早饭吧，我熬了粥。我没理。他在门口站了几分钟，最后叹了口气，走了。我又躺了1个小时，直到李律师的电话打进来。傅先生，我到楼下了。上来吧。我起身理了理衣服，推开书房门。沈之意坐在餐桌前，面前摆着2碗粥，一口没动。看见我出来，他眼睛亮了一下，站起来。程昱，你饿了吧？粥还是热的。不用。我径直走到客厅坐下。李律师马上到。沈之意脸上的笑容僵住了。李律师，他来干什么？送协议。我看着他。离婚协议。他脸色瞬间煞白，手里的勺子掉在桌上，当啷一声。你是认真的？我像是在开玩笑吗？门铃响了，我去开门。李律师拎着公文包站在门口。傅先生，他又看了一眼屋里的沈之意。沈医生。沈之意没理他，死死盯着那个公文包。李律师有点尴尬，从包里拿出一份文件。傅先生，这是按照您的要求拟定的协议，财产分割方面主要是房产和存款。不用念了。我指了指茶几。给他，我没意见，他签了就行。李律师把文件递到沈之意面前。沈医生，您过目。沈之意没接，他站在那儿，浑身发抖，眼泪一颗接一颗地往下掉。你就这么想跟我划清界限？他看着我，声音哽咽。傅程昱，咱们7年的感情，你就这么急着要扔掉，一天都等不了。签了吧。我不看他。对大家都好。我不签。沈之意突然爆发了，他一把抢过那份协议，看都没看，2、3下撕得粉碎，用力砸在李律师身上。滚！拿着你的破纸滚出去！李律师被砸懵了，满地的碎纸片。他求助地看向我，我叹了口气。李律师，你先回去吧，回头再打印一份寄过来。李律师如蒙大赦，连地上的纸片都不敢捡，抓起包就跑了。门关上，屋里只剩我们2个人。满地的碎纸像是一场闹剧的注脚。傅程昱，你是不是个男人？不就是一只手吗？至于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错了吗？手废了，日子就不过了吗？我是养不起你，还是怎么着？你要是不想在医院干了，咱们可以做别的。我有工资，我能养你，你至于因为这点挫折就闹离婚吗？这点挫折。我走到他面前，举起那个缠着厚厚纱布的右手，几乎怼到他脸上。沈之意，你管这叫一点挫折？不就是一只手？我也吼了出来，嗓子像是被砂纸磨过一样疼。这是老子的命。我红着眼指着那只手。我18岁学医，5年本科，3年硕士，3年博士。我在实验室里泡了多少个通宵？我在手术台上站了多少个小时？我这么多年，所有的心血，所有的骄傲，都在这只手上。我是外科医生，我是拿刀的，没有了这只手，我算个什么啊？你告诉我，我算什么？沈之意被我吼懵了，张着嘴说不出话。你养我？我冷笑一声，眼泪顺着脸颊往下淌。我稀罕你养我，我要的是尊严，是我的职业，是我的理想。你为了那个冒牌货，把你丈夫的一辈子都毁了。现在你跟我说，不就是一只手？沈之意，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他慌了，伸手想拉我。程昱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想说，我们还有未来。没有未来了。我甩开他的手。从你护着江彻的那一刻起，我们就没有未来了。我不恨那个疯子，他是精神病，我恨的是你。我看着他，一字一句地说。每次看见你，我就想起我是怎么废的，我就想起我在你心里连个替代品都不如。这种日子，我一天都过不下去。签字吧。我不想再说了，累。我弯腰捡起地上的外套，披在身上，转身往门口走。沈之意在身后哭喊：“你去哪儿？傅程昱，你回来！”我没回头，我手里拿着一把生锈的钥匙，那是我刚工作时买的一个小公寓，后来结婚搬了大房子，那里就一直空着，好歹是个窝。我打车过去，推开门，一股霉味扑面而来，满屋子的灰，我也顾不上了，把沙发罩子一掀，直接躺了上去。我躺了一会儿，拿出手机，还有件事得办，我翻出王院长的号码，拨了过去，响了很久才接通。喂，程昱呀！王院长的声音很慈祥。手怎么样了？在家好好养着，别操心科里的事。王院，我看着天花板上的霉斑，我想辞职。电话那头沉默了足足5秒钟。你说什么？我没法做手术了。我很平静，留在医院也没意义，我想换个环境。胡闹！王院长急了。谁说没意义？你做不了手术，可以带学生，可以搞科研，可以做门诊，你是咱们院的招牌，怎么能说走就走？王院，您别劝了，我说
我现在看见白大褂就难受，看见手术室我就想吐。你让我缓缓吧，这行我暂时是干不了了。程玉是不是因为那个事故，院里正在处理那个闹事的人，已经抓起来了？赔偿方面不是钱的事，我打断他，是我过不了自己这关。王院，谢谢您这么多年的栽培，辞职报告我回头寄给你。程玉，你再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了。我挂了电话，把手机扔在一边，我感觉心里空荡荡的，又好像轻快了不少。工作没了，家没了，手废了。35岁，我把自己清零了。这一天我什么都没干，就在沙发上躺尸，直到天黑。手机屏幕亮了，沈之毅发来的短信：程玉，江彻刚才来找我了，他说他申请调去分院，下周就走。他说不想再因为他影响我们的感情。你看他都走了，你能不能消消气，回来吧？我做了你爱吃的菜。我看笑了，真的笑出了声。在这个空荡荡的屋子里，我的笑声听起来像哭。他到现在都不明白，江彻去不去分院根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在我和江彻之间，他下意识地选择了江彻。他现在让江彻走，不过是想息事宁人，想让我回去继续跟他过那种粉饰太平的日子。他以为把刺拔了，伤口就不存在了吗？我拿起手机回了一条信息：你签了协议，比什么都强。发完，我把沈之毅的号码拉进了黑名单，微信拉黑，所有能联系的方式全部切断。换个环境吧，或许更好，反正只要不看见他就好。我下意识做了决定。第二天我起得很早，其实也没怎么睡，我挑着他上班的时候回去了。我只带了一个黑色的双肩包，我用左手把东西往里塞，身份证、护照、医师资格证、博士学位证，还有几张银行卡，其他的东西我都不要了。我没留字条，只有还在乎对方的人才会留字条，才会写什么我走了，勿念。我不需要他念，我只希望他这辈子都别再想起我，我也别再想起他。推开门下楼，阳光很刺眼，照得我眯起了眼睛。我没打车，坐了地铁去营业厅。营业厅里人不多，我坐在柜台前，把身份证递过去。注销号码。柜员是个小姑娘，愣了一下。先生，您这个号码是老号了，也是咱们的高星级用户，积分很多的，注销了就什么都没了。要不给您办个停机保号？不用。我说注销，现在就办。这个号码我用了10年，沈之毅认识我的时候，我就用这个号。好的，请您确认签字。我用左手歪歪扭扭的在电子屏上签下傅成玉3个字。业务已办理。柜员把剪角的 SIM 卡递给我，我随手扔进了旁边的垃圾桶。我之后马上换了一张新卡。去高铁站的路上，我给李律师打了个电话。李律师，我是傅成玉，这是我的新号码。傅先生，您离婚协议直接寄给沈之毅，房子我不要，车子我不要，存款1人1半，只要他签字，越快越好。可是傅先生，这属于您的婚前财产。我说了，我不要。明白了，那您的新地址是？不用寄给我，他签完字，你帮我代理离婚证就行。回头我安顿好了再联系你。挂了电话，我把李律师的号码存好，备注李。到了高铁站，我买了一张去林市的票，那里有一所医学院，2年前想挖我。虽然我现在废了，做不了手术，但去教书，哪怕去当个实验员，总有一口饭吃。候车的时候，我看见前面有个背影，特别像沈之毅，我下意识的浑身紧绷，胃里一阵痉挛。那女人转过身，不是她。我松了一口气，自嘲的笑了笑。看来这心理阴影一时半会儿还真消不掉。广播开始检票，我背起那个旧书包，随着人流往前走，但我没回头，一次都没有。车门关闭，列车启动，我靠在椅背上，闭上眼。沈之毅，再见，或者说再也不见。傅成玉消失的第1个星期，沈之毅其实没太当回事，他照常上班下班，偶尔去病房看看刚做完手术的病人。他甚至觉得傅成玉只是在闹脾气，毕竟7年的夫妻哪能说断就断。他手受了伤，心里有气，发泄一下也是正常的。等他在外面住够了，气消了，自然会回来。直到周五下午，沈之毅刚做完一台手术，在更衣室换衣服，隔着一排铁皮柜子，那边传来了2个护士的闲聊声。听说了吗？咱们原来的副主任手续全办完了，连档案都提走了，这么绝，去哪儿了？不知道，听说是彻底离开本市了。哎，也是惨，被那谁逼成这样。你是说沈主任？嘘，小声点。你说沈主任图什么？放着副主任那么好的老公不要，非要护着那个实习生。现在好了，老公手废了也跑了，那实习生呢？听说昨天又把数据搞错了，在那推卸责任呢。这就叫捡了芝麻丢了西瓜呗。我要是副主任，我也走，看着都恶心。沈之毅扣子的手僵住了，那2个字像针一样扎进耳朵里，恶心。傅成玉走之前也是这么说的。他猛地推开柜门走出去，2个护士吓了一跳，脸都白了，唯唯诺诺的喊了声沈主任，抓着东西就跑了。沈之毅站在原地，他突然有点心慌，那种心慌在回到办公室看到江彻的时候达到了顶峰。江彻正坐在他的位置上，手里拿着一份病历，看见他进来，立刻站起来，一脸委屈。沈老师，这病历好像有点问题，那个药房的人太死板了，非说我开的剂量不对，不给我拿药。沈之毅拿过病历看了一眼，剂量确实不对，多写了1个0，这是低级错误。如果是在以前，他可能会耐心的教他，甚至觉得他这副笨拙的样子有点像当年的林城。可现在听着刚才护士那句
捡了芝麻丢了西瓜，再看着眼前这个只会推卸责任、只会装委屈的男人，他突然觉得一阵反胃，真的很像吗？他脑子里闪过凌晨那张总是笑得坦荡的脸，又闪过傅成玉那张在手术台上专注坚毅的脸。凌晨要是犯了错，会挠着头说我的错，下次一定改。傅成玉要是遇到问题，会第一时间冲上去解决，从来不废话。而江彻只会说是药房太死板，是护士递的慢，是病人太难缠。沈之意把病历本重重地摔在桌子上，啪的一声。沈老师，重写。沈之意冷冷地看着他，连剂量都能搞错，你是想害死人吗？江彻愣住了，他从来没见沈之意发过这么大的火，眼圈立马红了，想说什么，却被沈之意那冰冷的眼神逼了回去。赶走江彻后，沈之意瘫坐在椅子上，他打开抽屉想找支笔，却摸到了一个硬硬的盒子，是那个上了锁的铁盒子，里面装着凌晨的东西，他有好久没打开过了。和傅成玉结婚后，他就把这个盒子锁了起来，算是跟过去告别。只有在特别难过或者喝醉的时候才会拿出来看看。鬼使神差地，他拿出钥匙打开了盒子，里面是几张泛黄的照片，一本日记，一块停了的手表。照片上的少年笑得阳光灿烂，眼睛清澈得像湖水，那是林城，永远18岁的林城。他看着照片，心里一阵酸楚。如果林城还活着，他会是什么样子？他一定不会像江彻那样，遇到事就畏畏缩缩，推卸责任。林城很有担当，很有责任感，就像傅成玉那样。这个念头突然冒出来，把沈之意自己都吓了一跳。像傅成玉，他仔细看着照片，突然发现江彻只是乍一看眉眼有几分像年轻的林城，但神采气质完全不同。林城的眼神是坚定温暖的，而江彻的眼神里总带着点怯懦和算计，反而是傅成玉那份对专业的执着，那股不服输的劲儿，那种沉稳可靠，才更像他记忆里林城长大后会有的样子。他一直以为自己是在江彻身上寻找林城的影子，可直到此刻，当傅成玉彻底离开后，他才惊觉，他嫁给的傅成玉本身就拥有着和林城相似的内核，甚至更优秀、更成熟。嗡的一声，沈之意觉得自己的脑子瞬间一片空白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傅成玉说的都是对的。他不是惜才，他就是在找一个替身，而且他还找错了人。他守着一段死去的回忆，却对身边活生生的更优秀的丈夫视而不见。巨大的悔恨像潮水一样将他淹没。他想起傅成玉说他恶心，想起他决绝离开的背影，想起他再也不能拿起手术刀的手。他抓起手机，疯狂地给傅成玉打电话。他要求他，要他回来，要告诉他他错了。他真的知道错了，他不是故意的，他是蠢，是瞎了眼。可是电话里传来的永远是那个冰冷的提示音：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他不是在通话中，他是把他拉黑了。沈之意不甘心，又给他发短信：程玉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知道我错在哪里了，你接电话好不好？江彻他根本不像林胜，你才像，是我蠢，是我瞎，求求你给我一次机会，就一次。短信石沉大海，没有任何回音。沈之意瘫在椅子上，眼泪止不住的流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傅成玉不会原谅他了。他那么骄傲的一个人，被他伤得那么深，怎么可能还会回头？他为了一个可笑的执念，一个自欺欺人的幻影，弄丢了这个世界上最爱他，也是他最应该珍惜的人。现在醒悟，太晚了。接下来的半个月，沈之意疯了一样的找人。他去了傅成玉所有的朋友家，吃了无数个闭门羹。那些以前对他客客气气的人，现在看他的眼神都带着刺。之意啊，不是我不告诉你，是程玉特意交代的。他说他想清静清静，不想见以前的人，尤其是你。沈医生做人得讲良心，程玉为你付出了多少，大家都看在眼里。你现在找他干什么？嫌他不够惨吗？每一句话都是一记耳光。沈之意终于体会到了什么叫众叛亲离。他在家里喝得烂醉，对着空气喊傅成玉的名字，没人应。那个总是会在他喝醉时给他煮醒酒汤，给他擦脸的男人再也不会出现了。最后还是他在交警队的一个老同学，经不住他的哀求，帮他查了傅成玉的购票记录。林氏，他在林氏的医学院。沈之意立刻请了年假，简单收拾了行李，开车赶往林氏。一路上他的心都悬着，他不知道具体地址，只能到了地方再打听。到了那座城市，他找到那所医学院，他又去医学院的附属医院打听，问有没有一位叫傅成玉的眼科医生最近来入职，得到的回答都是没有。几天下来毫无头绪。沈之意住着廉价的小旅馆，吃不下睡不着，人迅速消瘦下去，眼圈黑得吓人。但他不肯回去，他有一种预感，傅成玉就在这里。终于在一个傍晚，他拖着疲惫的身子又一次来到医学院门口，
他鼓起勇气拦住一个看起来面善的老教授。老师，请问一下，咱们学校最近有没有新来一位姓傅的老师？大概30多岁，以前是很有名的眼科医生。姓傅的，新来的？哦，你说的是不是基础医学院那边新来的傅老师傅成玉？沈之意的心猛地一跳，几乎要从嗓子眼里跳出来。对，就是他。他在哪儿？您知道他在哪儿上课吗？这会儿他好像刚下课吧？你到3号楼那边看看，他办公室好像就在那边1楼。沈之意道了谢，几乎是跑着冲向3号楼。他的心跳得厉害，又激动又害怕。终于要找到他了。他刚跑到3号楼附近，一眼就看到了那个刻在他骨子里的身影。傅成玉穿着一件简单的灰色夹克，背着个黑色的旧双肩包，正从教学楼里走出来。他瘦了很多，侧脸线条更硬了，但那股子冷清的气质没变。成玉，沈之意喊了一声，声音带着哭腔，冲了过去。傅成玉听到声音，脚步顿住，转过身。当他看到是他时，脸上没有任何表情，没有惊讶，没有愤怒，甚至没有厌恶，只有一片彻底的冷漠，就像看一个陌生人。看见沈之意的那一刻，我其实并不意外，我知道他会找来。这女人就是这样，拥有的时候不珍惜，失去了才开始发疯。这种迟来的深情，她演给谁看？她现在的样子很狼狈，头发乱糟糟的，风衣的扣子扣错了一颗，眼袋大得吓人。以前她是多体面的人啊，连头发丝都要打理得一丝不乱，现在为了找我，搞成这副德行。要是放在半年前，看见她这样，我会心疼，会脱下外套给她披上，会问她怎么了。但现在，我只觉得这画面挺讽刺的。她冲到我面前，大概是因为跑得太急，或者是情绪太激动，整个人都在抖。成玉，她喊我的名字，眼泪瞬间决堤，噼里啪啦往下掉。我总算找到你了。她伸出手想抓我的袖子，我下意识地往后退了半步，这是身体的本能反应。我现在对她的触碰有生理性的排斥。她的手抓了个空，僵在半空中，指尖颤抖。有事？我看着她，语气平淡的像是在问路人。她被我的态度刺到了，愣了一下，然后哭得更凶。成玉，你别这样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这段时间我快疯了，我满脑子都是你。我点了点头。所以呢？所以我们回家好不好？他急切地往前走了一步，眼神里全是祈求。江彻根本不像林胜，是我瞎了眼。我现在看见他就恶心，我已经把他赶走了。成玉，我以后只对你好，我陪你治手，我们重新开始。他一边说，一边又要来拉我。沈之意，我抽回手，顺便在裤子上擦了擦那滴眼泪。你觉得我现在还缺你的好吗？他僵住了。这半个月我过得挺好的。我看着校园里来来往往的学生，嘴角扯了一下。没人气我，没人拿我当替身，没人为了别的男人把我推出去挡刀，我睡得很安稳。不是的，成玉，我知道我伤了你的心。不，你没伤我的心。我打断他，指了指自己的右手插着的口袋。你只是废了我这只手而已。他脸色瞬间煞白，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。这只手里的神经断了。我把右手拿出来，那上面还缠着那种肉色的压力绷带，看着有点丑。我举到他面前。你知道神经断了是什么感觉吗？他盯着我的手，眼泪流得更凶了，拼命摇头。刚开始是疼，钻心的疼，后来是麻，再后来就没知觉了。我看着他，一字一顿地说：我现在对你就是这种感觉，疼劲过了，麻劲也过了，现在就是坏死的组织，没知觉了。你哭也好，跪也好，死也好，我指了指心口，没你的位置了。周围有路过的学生开始往这边看。我不喜欢被人围观，回去吧。我把手重新插回兜里。协议你应该收到了，签个字，别让我瞧不起你。我不签。沈之意突然崩溃了，他猛地蹲在地上，双手捂着脸，哭嚎起来。我不离婚，傅成玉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我都认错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你要惩罚我，你打我骂我都行，你别不要我。他这副撒泼耍赖的样子真难看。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这就是我爱了7年的女人，这就是那个高高在上的沈副主任。沈之意，你搞错了一件事。我蹲下来，视线跟他平齐。他以为我要心软，连忙抬起头，满脸泪痕的看着我。我不是在惩罚你。我很平静的告诉他，惩罚是带着情绪的，但我现在对你没有情绪，我就像甩掉一块粘在鞋底的口香糖一样，只想把你甩掉。我也许会觉得恶心，觉得麻烦，但我不会恨一块口香糖，我只是想走干净的路，别再来了，再来我就换个城市。世界这么大，我有的是地方躲你。过了好半天，他突然问了一句：傅成玉，这半个月，你有没有哪怕有1秒钟想过我？那双眼睛里全是希冀。我看着他，没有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回答的干脆利落，一次都没有。他低下头，肩膀剧烈的抖动，却没有发出声音。过了很久，他擦了一把脸，站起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他没再纠缠，转过身，慢慢的走了。
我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没有什么报复的快感，只有一种解脱后的疲惫。终于走了，真好。他走后，世界终于清静了。我恢复了正常的作息，给学生上课，讲讲眼球解剖，讲讲常见病例。虽然不能拿手术刀了，但那些知识还在脑子里。我也开始习惯用左手生活，写字丑了点，吃饭慢了点，但饿不死。我以为这就是结局了，直到2周后的一个下午，我下课回宿舍，远远看见楼下站着个人，又是他。我那股火腾地一下就上来了，还有完没完了？我快步走过去，没等他开口，直接甩出一句：协议我收到了，字也签了，你还来干什么？他转过身，这次他没哭，他瘦得脱了形，颧骨高高凸起，但眼神很奇怪，异常的平静。我不是来纠缠你的，他声音很轻，我就想最后跟你说几句话，说完我就走，保证再也不来了。我盯着他看了几秒，点点头。行，你说。我们在花坛边坐下，中间隔着1米远。程昱这段时间我想了很多。他看着地上的蚂蚁，我把咱们这几年从头到尾想了一遍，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没用，手废了加散了。我错的离谱，错的不可饶恕。他抬起头看着我，我不是来求原谅的，我没那个脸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我是真的后悔了。如果那天那把刀能扎在我身上，该多好。他说得很慢，很认真。程昱，我知道你恨我，我都接受，这是我的报应。他吸了吸鼻子，眼圈红了，但硬是没让眼泪掉下来。最后问你一个问题，就一个。他看着我，眼神里带着最后一丝微弱的光。我们之间真的一点可能都没了吗？哪怕不做夫妻，就算像普通朋友那样也不行吗？我摇了摇头。信任就是一张白纸，揉碎了就再也回不来了。他脸上的最后一丝光亮彻底熄灭，整个人灰败下去。我接着说，我的人生已经翻篇了，在那新的一页里没有你的位置，所以别说什么普通朋友，各自过好各自的日子，别再见面就是最好的结局。沈之意坐在那儿一动不动，过了好久，他慢慢站起来。我明白了。他声音哑得几乎听不见。傅程昱保重。说完，他转身走了。这一次他走得很决绝，没有回头，也没有再哭喊。结束了，彻底结束了。我转过身往宿舍走去，我要去吃饭了。今晚食堂好像有红烧肉，得去抢一份。过去的人就这样过去吧，吃才是最重要的。